被放鸽子了？是我放了人家鸽子，让他们先过去。小果实。
你干嘛去？再给你找点好吃的。林眼里有没有创意？永远只有这一招。做梦了？你怎么知道？看你笑来着。我居然都梦到你在河西的小公寓。那个公寓退租了，下次再去，只有住酒店了。哦。其实，你在那边最自由，是不是？昨天看你进茶的时候，感觉都不是你了。其实，在那边也不是我。当初出国留学，是因为觉得工作无聊，没什么追求，想着再读几年书，能把眼界打开一些。其实我一直想打比赛，只不过过不了自尊心那关，就一直让自己飘着。好了，该起床了。不要，再抱着我。弟妹，少见啊。要不你们先聊，我楼下等你。拜拜。自己追回来的呀？你小子开窍挺快啊。我的事少打听。要送他。你小子没良心，亏我相亲完一刻都没戏就把你车给开回来了。钥匙。新车第一趟就送女朋友啊，好兆头啊。谢了。对了，相亲怎么样？正好想跟你说，你还是等我回来再说吧。我要先送他，等我回来啊。几点回来？7、8个小时吧，来回。半夜2点，早点回来上课。没时间听还问什么问？嫂子，哎，我刚看那边，你们这真挺大的。是啊，比当初地下室的那个大多了。你去过北城没有？就是我训练的地方。我觉得这加起来比北城还能大一点呢。没，跟杨哥一回来就整天在这待着，杨哥没说带我去，我也不敢问。辛苦你了，有机会我带你去北城逛逛呗。行。杨哥，走了。行，走，再见。走了。新车啊？都不认识路了吧？和过去变化还挺大。有导航。那我祝你这次回来
直接一站登顶。接你接。但还是要小心哦，有我哥和江阳在。都是老对手了，怕什么？我回个消息。现在几点？天都黑了。哎，好像是林英姐，她也刚到啊。你跟我说的，你跟我说让我给你送东西，你在训练，电话不接，你有理啊？我觉得你们东兴城的人感情都好好呀，像亲兄弟姐妹一样。像我们北城，完全就是俱乐部式的管理，优胜劣汰，学员式，教练也是。我也想说，今天你能不能道个歉啊？你说，结婚以后是不是吵架会很多呀？我有一个嫂子，她坐月子的时候呢，正好赶上我放寒假，所以那会儿我就老在他们家待着。那个时候我每天看他们从谁换尿布，奶粉吃什么，一直吵到嫂子以后是不是要出去工作。我这个嫂子经济独立，人也独立，所以在月子里就把离婚协议书写好了，抱着孩子就走了。我们家也是，小时候听我姐说，我妈妈跟她前夫老是吵架，所以我就觉得结婚特别可怕。每个人都不一样。可是你说，为什么一定要结婚呢？如果一直不结婚，感情好的话就在一起，感情不好，结婚也没有意义，是不是？你想过这个问题？想过。我的话，只要是你就好。而且不是说过了吗？按照你的节奏来，我来迁就你。左教练，来了。家里有点事儿，来晚了。小东啊，送他们俱乐部的9球选手过来的，不放心，跟我聊了一会儿。哎，你俩不认识吗？交流交流啊。这次林依林是女子9球的负责人。听说了。你们北城的人我都熟，有什么事让他们直接找我吧。好。那我先走了，一会儿开会。去吧。哎，你跟他熟啊？从小就认识，还不放心啊？他有经验又负责，交给他做就好了。放心。那我先走了，我也去开会。您别客气，下次我再来。好，再见啊。嗯。江阳车牌号多少？喂，
怎么了，六哥？你碰到江阳了？我好像在训练基地这看到他的车了。那就好，我以为你出什么事儿了呢。你可是从来都不关心外人的。好了好了。有车来了！哎，不行，我走了。哎，不行，要是被人看见了，那我家里不就知道了吗？再待会儿，2分钟，好吗？别闹！像你一定要，好好的。六哥，你怎么还没走呢？有点事，你帮我叫一下女子9球的负责人。哦，好。你们先去会议室吧。六哥拜拜。六哥拜拜。玲玲姐，六哥有事找你。那你们聊，我先走了，拜拜。好好训练。好。找我有事儿？那个江阳最近怎么样？江阳的事你问我？我这不看你开他的车过来吗？想起很久没见你了，问一嘴。咱俩前几天刚在机场见过，忘了。你真有事找我？有啊。说。